受煩情愁傳來情愫，無力準備用力投到入圈套。人為何如病態指頭，盡訴心聲都會化做舉報。難道何時才遇上人得到，令欲手進抹布絲亦未想告。魯莽要同行附送煎熬，誰又有鎖匙逃離創傷擺佈？強將因果倒轉，似極了那羔羊。喬裝的關顧背後實情是重傷。若見太多會令滿腹惆悵，夾雜眼光定斷何謂正常。故弄玄虛，將親中的模樣勸導模仿虛光，枉費青春。笑容難開，被逼的接受無情義關愛，在黑暗待盼着未來。